第三个问题，我想说一说，我是怎么样一门深入、长时熏修的。第一，牢牢把握一部《无量寿经》和一句阿弥陀佛符号，不换题目，不拐弯儿。这个不拐弯是海贤老和尚的经验，老人家念阿弥陀佛佛号92年没拐弯。看看我们现在的同修们，修佛这么多年，拐了多少弯，换了多少次题目，我们自己对对号。对于这个，我觉得我经受住了考验，从来没有动摇过。我就是这一部经，就是这一句佛号，将近20年了。虽然是每年都刮这样的风那样的风，每刮一次风都有一批修净土念佛法门的同修们被刮跑了，我从来没有拉过一个信众。虽然我对被刮跑了的一些老同修们，尤其是年龄比较大的老同修们，我特别替他们惋惜，因为我知道这些老同修们不容易，念了多年的阿弥陀佛，让一阵风就给刮跑了，他再也没有机会了。所以我真的实实在在替他们惋惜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拉过一个人，没有拉过任何一个信众。因为净空老法师说过，说不要拉人家的信众，不可以拉人家的信众，拉信众那是缺德，我们学佛人不干这缺德的事儿。所以我学佛这么多年，我可以坦然地说，我从来没有拉过一个信众。哎，我心疼是心疼，我惋惜是惋惜，但是我不会去拉他们的，因为我知道这是他们个人的因缘，不是大浪淘沙吗？那大浪淘沙淘去的那必定是沙子，那留下的肯定是真金。大浪淘沙，沙去金流，这是一个颠扑不破的真理吧。那逃掉了没办法，那也就逃掉了，就是这么个因缘吧。所以对这些个被逃掉的这些老同修们，我在这里我想劝劝你们，因为你们选择哪个法门我无权干涉，但是我劝你们的是，如果你现在又选择了一个法门，我劝你不要再换了，别再拐弯了，60、70岁、70、80岁的老人了，没有时间了，再也没有时间让你这么换来换去折腾了。你把自己的最后一点点希望可能都要折腾没了。你现在不管选择哪个法门，你就按照这个法门不拐弯的修下去，你还是有希望的，还是有希望。我希望同修们能够接受我的这个忠告劝告。如果你今生成佛的机会遇到了又错过去了，真是太可惜了。在什么时候能遇到这样的机缘，不客气地说，5000劫以后再说吧，可能是这样的吧。大家想想5000劫多么漫长的时间，而且5000劫以后你还能不能遇到这个法门都很难说的，愿君三思吧。第二个我的做法就是死心塌地一门深入。我的做法是什么呢？听经、读经、念经、念佛三位一体。听经、读经、念佛三位一体。听经、读经要把心安住在一部经上，专持这一部经，不能净土五经个个都想持。我现在净土五经的其他四经我没有持，我持的就是这一部无量寿经汇集本。如果你个个经都想持，你的心就乱了，就散了，精力不能集中。心安住在一部经上，心是定的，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。一门深入是定，长时熏修是定理开会。
咱们学佛不就是这样吗？因戒得定，因定开慧。我们需要的是这个戒定慧，所以你一门深入就有利于你修定，然后你定得到了，你自然就开慧了。如果你喜欢的东西太多，这个也放不下，那个也放不下，你修不了定，你会妄念纷飞。所以说读经怎么读，我记得上午说了，就是一门的读下去，不要去研究去琢磨它什么意思。这将近20年的听经闻法，我觉得对我开慧是非常有帮助的。有同学说，刘老师，你现在要讲无量寿经了，你大彻大悟了吗？我给大家的回答是，我没有大彻大悟，但是实事求是地说，我有那么一点点小悟。我给大家说，就像那小灯泡一个一个的亮了，亮的越多，我知道的我明白的就越多，这是不是叫悟？如果是叫悟，我现在就这个程度，我绝没有大彻大悟。如果你们把我说成大彻大悟，那把我说神了，那不是真实的情况。老法师教导我们说，易经通了经经通，经经通了你自性就现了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一部无量寿经，一句阿弥陀佛佛号，是让你通自性的第一经第一法，信不信由你。我这么多年过来了，我受益了，我愿把我受益的东西都毫无保留的跟同学们交流，希望你们不走弯路，少走弯路，能够今生能够成就。净空老法师曾经告诉我们几个学佛的秘诀，有同学可能都比较熟悉，我再跟同学们说说吧，供大家学习和体悟。第一个秘诀，细念是学佛的秘诀。细念。第二个秘诀是不怀疑，不夹杂，不间断。散步，这个也好记。第三个秘诀，专精两个字。第四个秘诀，要通达世出世间一切法，用什么方法通达易经？你先把易经通达了。第五个秘诀，一部经一句佛号，其他的通通都放下，一心专注，3年不说话秘诀。简单的说，3年不说话秘诀。咱们能不能3个月不说话都很难吧。这是老法师告诉我们的几个秘诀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要跟一个老师学，这个我上午说了，在这里我就不重复了。因为这一条净空老法师是从李炳南老师那里学来的，他受益了，所以他就把这个方法又传给我们，这就叫师承吧。听一个老师讲经说法，我从2000年开始一直到现在，就是听老法师一个人讲经说法，不是我心有分别，我对所有的法师都是礼敬的。我为什么专听老法师一个人的法？我上午说了一句，我做过试验，我听了另外一个修净土法门法师讲的经，就有一条我拿不准了，我就犹豫了，所以后来我就认定还是这个应该是对的。因为老法师说的是一门精进，常时熏修，另外一个法师说的是广学多闻，他这两个概念是截然相反的两个概念。你想，两个老师
都是学净土念佛法门的，结果在这个问题上是两个理念，所以我就想还是依照一个老师的理念走，你心里比较踏实，所以我就选择了一门精进，长治熏修，一直到现在。这些年一直这么走下来，我觉得心里挺踏实的。